各位朋友，今天我要与您分享一个特别的故事。故事的主人公是一位74岁的老人，他每天准时出现在台北一家国际酒店的地下停车场，穿着有些褪色的制服，默默维护着停车秩序。然而，当年轻人用轻蔑的眼神看着他，说着这年头还有这种老人混饭吃时，他们不知道，眼前这位佝偻的身影曾经是台湾智慧停车系统最初的设计者。早上6点53分，台北西区的冷风像利刃一样从101大楼间的夹缝中刮下来。林国荣站在国际酒店侧门口，身上穿着笔挺但有些褪色的制服，胸前别着停车协调员的名牌。那双咖啡色的旧皮手套已经磨破了掌心，但他依然每天早上会用小刷子细心地擦过再戴上。手套上用淡金线绣着梅子2个字，那是他太太走之前为他缝制的最后礼物。这是他工作的第8年，从来没有迟到过，也没有向任何人抱怨过什么。他每天搭第1班捷运来上班，从南港站一路到市府站，早班车里几乎没什么人，车厢内冷光泛白。他总是站着，不是怕坐过站，而是习惯了不让自己松懈。每次触摸手套边缘时，那是一种安定的仪式，仿佛在跟谁说，我还在，我还撑着。7点05分，他准时走到打卡机前。年轻的保全员连头都没抬，只丢下一句，林伯，今天还真早啊，语气里有几分敷衍。林国荣只是点点头，报以一个淡淡的微笑，便走向地下3楼的员工休息室。他的脚步稳重，但略显迟缓，每一步都像是经过精密计算的，既不拖拉，也不仓促。他不敢快，也不敢慢，因为太多地方摔不得，而且不会有人来扶起他。进入更衣室，他脱下自己的大衣，换上统一制服。那件制服其实不合身，是几年前批发来的标准尺寸。这些年他瘦了，衣服也越来越宽松。他整理好领带，站在镜子前把帽子戴正，看着自己满是皱纹的脸庞，自言自语道，今天要好好撑着。这天是星期五，酒店有重要贵宾要来，是来自新加坡的企业集团。整个酒店上下紧张忙碌，年轻员工们打起精神准备大显身手。而林国荣依然如常走到地下停车场，拿起清扫工具，开始逐车位巡检，确保指示牌摆放整齐。林伯，指示牌你就别搬了，我们来就好，你手脚慢，万一出什么事怎么办？还要负工伤责任。一个20出头的男生嘻嘻哈哈地这么说。他是新来的停车员阿凯，刚服完兵役，精力充沛，讲话总带点武断的自信。林国荣没说话，只是笑了笑，仍然弯腰把倾斜的告示牌扶正，再用手帕细细擦过边缘，这个角度比较好，让人看清楚，避免走错路。他的声音平和，没有丝毫不满。回到自己的岗位时，酒店副经理陈俊豪走进停车场，一身剪裁合身的西装，头发油亮，脸上挂着职业性微笑，说话时不忘看手表，林先生，今天下午3点，新加坡集团会来，他们预约了 VIP 泊车服务。这么重要的客人，我们让阿凯和 Tony 去负责，你就照平时一样，站在 C 区入口协调一下人车就行。语气听上去很平常，但林国荣听出了其中的含义。他微微一愣，然后点头，好，我知道了。他知道自己在被边缘化，但还是选择体面的接受。毕竟在这个以速度和效率为价值标准的时代，74岁的身体确实不如年轻人灵活。那天下午，贵宾车队到达，宝马、奔驰，甚至还有一辆宾利。年轻人们全神贯注，快速接过车钥匙，穿梭在车阵中。而林国荣则站在他的小岗亭旁，对着对讲机静静协调着出入方向。突然，一辆 VIP 专用车在转弯时系统故障，车闸无法升起，车辆停在半坡上，现场一片慌乱，谁去处理？那台是主管的车，
阿凯满脸焦急地大喊。没有人敢动，因为那是系统控制区，一般职员不能碰，否则会有纪律处分。此时林国荣脱下帽子，默默地走向控制区。他伸手摸着机台的接缝处，30秒后，他从随身工具袋里取出螺丝起子，转开外盖，调整了里面开关的位置。车闸缓缓升起，车辆顺利驶入，全场鸦雀无声。那一刻，林国荣的手在微微颤抖。他知道自己违反了规定，但更知道如果不处理，今天将是一场危机。他戴上帽子，转身回到岗位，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。而在场的人中，有一位刚毕业的女大学生徐雨婷默默举起手机，将那一幕拍了下来。林国荣的故事要从20多年前说起。那时的他是林国荣，不是停车场的林伯，而是工程师林国荣。他是台湾第一批进入交通自动化系统研究的技术人员，30多岁就参与了信义计划区大型停车系统的设计。那是他人生中最骄傲的时刻。他本来可能一路晋升为高级工程主管，甚至出国深造。那双现在颤抖的手，曾经能画图、焊接、调整感应器。年轻时，他在实验室里一待就是10几个小时，反复测试每一个感应参数，确保 0.8 秒的反应时间能够精准无误。他甚至亲手制作过感应开关的核心部件。为了测试反应时间，当时没有人相信一个感应装置可以在 0.8 秒内重启，但他做到了。在外壳微裂的零件上，还能看到他手工焊接的痕迹。但命运在他事业巅峰时给了沉重一击。妻子梅子患上罕见的自体免疫疾病，神经系统迅速衰弱，医生说他很可能在3年内瘫痪。林国荣没有犹豫，立即提出辞呈，带着妻子搬到新店山脚的小屋，方便疗养，也方便每天推他去附近公园晒太阳。那段日子是他人生里最安静的岁月，却也是最沉重的岁月。他每天一早起来帮妻子擦身、喂食、翻身、按摩，制定复健计划，晚上还要研究医疗补助，寻找病友案例。与此同时，他的名字从一线技术报告中一点点被抹去，专案更新，团队重组，没人记得他曾是那套系统的核心设计者。更讽刺的是，那套后来享誉国际的停车系统，其原始设计图草稿被一位年轻主管拿去作为新提案提交给国外客户。那位年轻主管就是现在酒店的副经理陈俊豪。林国荣记得清楚，那年他推着轮椅去医院复诊，在电视上看到陈俊豪接受访问，说他实现了台湾停车科技走向世界。妻子看着画面，声音已经不太清楚地问：“他是你以前的同事吗？”林国荣点点头，没再多说，只是低头帮他盖好毛毯。那一刻，他选择了沉默，以为默默离开不会让别人受伤，以为沉默是一种体面。梅子走的那天是个春天，樱花正盛开。他躺在床上，用尽最后的力气为他缝完那双手套，在掌心绣上梅子2个字。他说：“如果哪天你终于愿意让别人看见你，那就好好站上去吧，我会在旁边听你说。”妻子走后，林国荣卖掉了设备，搬到更小的套房。他需要工作维持生活，但他的履历上有8年空白，没有公司愿意聘用一个66岁的老工程师。最后，他在报纸分类广告上看到酒店招聘停车协调员，不限学历，不限经验，只要身体健康，工作负责。面试那天，他穿着最好的衣服，戴着梅子为他缝的手套。面试官看着他的年龄皱了皱眉：“您这个年纪，确定能胜任这个工作？”林国荣平静地回答：“我可以。”就这样，工程师林国荣消失了，停车场的林伯出现了。8年来，他每天准时出现在地下停车场，默默维护着那套他曾经设计的系统。讽刺的是，正因为他太了解这套系统，所以总能在第一时间发现问题，
但没人知道为什么一个普通停车员会有这样的敏感度。每当系统出现小故障，他总是能找到最快的解决方案。同事们以为他只是经验丰富。晚班结束后，林国荣回到地下3楼的更衣室，时间已经晚上10点半，台北的夜湿气很重。他坐在长凳上，一件件脱下制服，折好放入置物柜，最后脱下那双手套，摊开来看。左手边的缝线已经松了，金色的梅字2个字也有些褪色。他轻轻用手指抚过那2个字，仿佛触碰着什么不能忘却的温柔。深夜，他没有搭捷运，而是选择步行回家，一步步走过台北深夜的街道。路灯洒在柏油路上，拉出长长的影子。他走过一间间还亮着的便利商店，走过公园里寂静的椅子，最后走回那间小套房。墙上挂着那幅梅子画的山水图，是他还健康时的作品。梅子喜欢画画，尤其喜欢水墨里那种说不透的留白。他常说，不说出来的也是一种语言。桌面上摆着一张相框，里面是他们年轻时的合照。他笑得特别开朗，眼角的皱纹让人觉得安心温暖。旁边是一个铁皮盒，里面装着他最近几年写给他的小纸条，还有一张写着你每天戴的那双手套，记得别让线头磨太久。他在床边拿出针线，用老花眼镜仔细穿过针孔，一针一线把手套的破口缝好。那样缝补的动作就像一个仪式，把一个被割断的世界慢慢重新接上。早上，他照常出门上班。在捷运月台，他遇到一位滑手机时差点摔进轨道的年轻人。他眼疾手快拉住那人，年轻人吓了一跳，连声道谢：“你是昨天的林伯吧？我听说你修好了那台车闸。”林国荣点点头，没多说什么。年轻人看着他那双手套：“你手上这双很特别，哪里买的？”“是我太太以前做的。”他淡淡的说。年轻人似懂非懂地点点头，低声说：“您太太一定很爱您。”林国荣笑了，那是一种从心里泛起的笑容，不带胜负，也不带遗憾。到了酒店，他刚进员工通道，就被一则突发公告吸引。上面写着：昨日车闸系统故障事件经内部检视后已上报总部，感谢年轻同仁阿凯立即应变处理。林国荣愣住了，但他没有愤怒，只是静静看着那张纸。他知道不会有人对他说一句感谢的话，他也不期待。就在这时，一封匿名邮件发送到酒店主管群，附上一段视频，清晰拍到他徒手解开系统面板的过程。发信人写道：“你们昨天真的知道是谁救了整个厂子吗？”发信人是徐雨婷。一场安静的震撼在高层之间传开。有人开始调出员工履历表，有人偷偷打听，甚至有人翻到10几年前自动化研发会议的档案，里面有一张模糊的黑白照片，一位年轻工程师正在调试设备，手上戴着的手套样式和今天这位老人的一模一样。林国荣还不知道这些，他依然默默走到C区门口，站回那个守了8年的位置，手上拿着对讲机，看着一辆辆车进出。没人对他说话，也没人提起昨天的事。他像一座沉默的岛，被遗忘在热闹的码头边。直到一通电话从酒店行政部悄悄打到陈俊豪的办公室：“我们应该处理一下这件事，不然事情闹大，对公关形象不好。还是找机会请林先生上来谈谈。”陈俊豪看着视频中的画面，脸色铁青。他知道这套系统的底层逻辑不是一般人能看懂的操作方式，全公司只有一个人教过他，而那个人现在就在他手底下，以一个老停车员的身份。林先生，总务主任找您上楼一趟，想请教昨天车闸事件的处理。下午3点08分，主管助理轻声通知。林国荣一如往常点点头，脸上没有表情。这是8年来第一次有人用请教这2个字找他，不是叫去问话，不是找人顶罪。在会议室里，
面对总务主任林湘云和陈俊豪，林国荣平静地解释，昨天那个感应故障不是系统本身的错，是新装韧体版本和地磁板不兼容。我调整的是感应延迟与手动重启开关。他说的清淡，但字字句句都是技术细节，不是靠现场经验能解决的。陈俊豪终于开口：林先生，你以前是不是在系统公司工作过？还参与过这种系统的设计？林国荣安静地从口袋掏出一张泛黄的证书影本，那是20年前他设计自动化停车系统专案的技师认证，上面有他的名字和当时总工程师的亲笔推荐。陈俊豪的脸色更加铁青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但当年我接手那个专案时，你已经离开了。是的，林国荣看着他，因为我太太病重，我选择陪伴她。我没有拿走任何资料，也没有争取任何版权，只是没想到会有人用我留下的东西写上自己的名字，还能在新闻上当英雄。陈俊豪拍桌而起，那是公司给我的机会，是我用能力换来的认可。你当初自己选择退出，现在出来说这些是想做什么？林国荣没有起身，反而微笑。我不想毁掉你，我只是想看看，当一个人的贡献被轻轻擦掉，还能不能留下痕迹。你不记得没关系，但那台机器会记得，那套逻辑是我写了10年的签名。会议室里一片沉默。林国荣站起来时，声音坚定：我不会告发你，也不会开记者会，因为我不需要别人记得我是谁。这双手套还在，每天提醒我，我活得问心无愧。后来那段视频在网络上疯传，网友们震惊地发现，一个被当作混饭吃的老人，竟然是台湾智慧停车系统的根源。舆论哗然，企业形象岌岌可危。面对媒体压力，公司发出正式道歉信，邀请林国荣担任荣誉顾问，薪资提高3倍。但林国荣拒绝了。他说，如果我今天签了这份合约，就等于承认他们这套过程是正确的，是可以用钱收尾的。我的背后站着一整群从没被记得的人，我不能这样让步。他选择去社区工程教室教课，对着年轻学子说，我不是发明家，也不是英雄，我只是一个肯把事情做好，愿意为失败负责的人。如果你们愿意在设计里加一点为别人着想的心，那它不仅仅是产品，而是文明。最终，文化部将林国荣的资料纳入无名工匠计划，那双旧手套和原始感应部件被永久展出。展览开幕当天，一位老妇人专程从南部赶来，她在展品前说，当年我老伴也是做工的，总说我们这种人不能没人记得。谢谢你们，让我今天可以告诉他，他被记得了。这不是关于逆袭的故事，也不是英雄式的复仇，这是关于选择诚实的故事，关于一个被世界遗忘的人，如何用尊严为历史做主，为未来留下清晰答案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习惯赞美成功，迷恋胜利，却常忽视那些默默坚持的身影。当技术被利益绑架，当年龄成为抛弃的理由，当诚实变得不合时宜，我们是否还愿意站在真相这一边？林国荣用他的选择告诉我们，留下的不是名声，而是品格；传承的不是技术，而是良知。朋友们，如果这个故事触动了您的心，请在评论区分享您的想法。在这个喧嚣的世界里，让我们一起记住那些在角落里默默付出的人。请为我们点赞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提醒，让更多人听到这样的故事。因为每一次传播都是对无名英雄最好的致敬。记住，真正的价值从不会因为被忽视而失去光芒，他们只是在等待一个被重新发现的机会。